走在部队方队后面的是来自果敢各地的民兵组织。首先走出来的是棍棒队，他们是由81名民兵组成。现在走过来的是腰刀队，也是由各区乡民兵组成。徒手队同样也是由来自各乡村的民兵队伍组成。现在看到的是来自7所中小学校的学生，因为有了同盟军这支部队保卫和平，这些果敢人民的后代才得以在和平环境中安心求学，健康成长。他们是果敢的未来和希望，同时也是这支部队不断成长壮大的又一批新生力量。他们正在努力学习，为果敢民族的发展建设打下坚实基础。
区上班地特区政府主席洪家声讲话。尊敬的国家领导、高层参谋及其他的政府官员，尊敬的各位来宾、各位朋友、各位乡亲、同志们，在这阳光灿烂、春暖花开的日子里，我们怀着无比